果有企业愿意出资2000万买下家传招牌，你是卖还是不卖呢？桃园大溪这家100年油饭老店老板的答案是不卖。虽然当下店里歇业还真的很需要这一笔钱，而他拒绝的理由是从清朝时期就传承的制作油饭的古法，除了自家人之外，没有任何外人能够坚守下来的。还好孝顺的儿子懂得老爸的坚持和固执，他辞掉了科技业的工作，回家做油饭。一开始科技业的想法就是想找一些效率比较高的方法，例如在高温大锅前用手工拌油饭是又烫又费事，明明就可以用机器取代，不是吗？结果念头才一出就被老爸臭骂了一顿，基本功都没有练好，就光想着要方便省事。果然这一块老字号招牌还真不是任何人能够轻易扛下来的。清朝就屹立桃园大溪，古色古香的招牌一挂就是150多年。对，对，它口感就是 Q 弹，然后但是它心要透。练了很久才。练了很久。对啊，因为你距离没有测好，或者是排的角度不好，很有可能米会跑出来。跑出去。4月有没有弄跑出来？有，吓死了。光是把蒸熟的糯米倒出来，都讲求角度、经验。尤世元跟老爸学做油饭2年多，撞墙期没少过，现在已经能独当一面，但老爸还是不放心。拌炒油饭这个步骤，每天都得亲自盯场。米蒸不熟啊。你这个还是生的。这个啊，人家说台上1分钟啊，在台下哈10年功哦，不要看都是小蒸米动作，隔着手套这样来做饭，坦白说也是会很烫。老店第4代尤志成从高中就开始手工炒油饭，30多年来烫伤上百次，早就成家常便饭。你如果太凉，尤其是冬天，我们动作还更快。冬天它米蒸起来，它凉的比较快嘛。那比较快的话，它可能会结团，结团跟高汤都没有那么快哈，它可以结合在一起。不能快也不能慢，速度凭经验。一人用长柄锅铲，一人用手翻炒，像在跳双人舞，让每一粒米饭都均匀沾到汤汁，还要确保没有结块。手工翻炒除了能让米饭吃起来更 Q， 均匀混合汤汁，也是油饭和米糕的最大差异。我们北部的做法就是用搅拌方式的，哦，不像台中，啊，台中的清水鱼饭呢，哦，它很出名，但是它的米糕它是米蒸好以后，那个挡阿米糕下面就是放骨肉嘛，那白饭都直接填上去，啊，然后放蒸笼保温就卖，啊。它是米糕，是米糕啊！你说它油饭不是，因为我们北部传统油饭都是要搅拌过嘛，高汤搅拌过嘛。拌好的话再检查一次，如果说量比较少的话，就再补一下。尤世元渐渐能理解父亲的坚持，父子俩一起工作难免摩擦，在他眼中，父亲是99分的油饭职人。他曾经讲过，不要求100分，100分太难，但是至少要99分。我们每个听了都笑了。5年前，父母为了照顾生病的阿嬷，决定将老店暂时歇业。阿嬷离世之后，家里气氛低迷，尤世元不忍留父母在大溪，自己在外地生活，毅然决然辞掉年薪200万的工作，回家做油饭。老店的油饭香一度吸引企业慕名而来，出价2000万要买这块招牌。爸爸在经历这件事情之后，在经历家里一些变故嘛，就是奶奶过世，他才聊说，其实他还是认为这个牌子还是希望由我们自己的人来传承。尤世远的妈妈史可家人将过去做油饭的猪油改成鸡油，还加了姜，让口感更加清爽。
当时要说服用猪油做油饭做了大半辈子的婆婆，花了不少力气。所以我就带婆婆出去吃啊，我就说这有加味精的，你吃的怎样？她说哦，做脆呆呢。那吃我们自己的东西都不会口干舌燥，所以她就说那可以接受，也是要慢慢的让她去融合现代人的养生啊。就同意用这个鸡油油葱来调味。对，油饭我们也不加那个蒜头。以前我婆婆是用蒜头加味精，我现在就把它有稍微做改变了。到处吃，到处尝试，婆婆终于点头。这样创新又保留传统的口味，当时将老店的生意带到了高峰。有家人笑称，这碗油饭也算是混血儿，闽客混血，融合了5代成员的特色和心血。招牌的分量有多重，不言而喻。